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太原。那我现在呢，为大家介绍一下，就是中讯保全跟我们公司现在有结合一些智慧型家庭的东西概念。因为其实像现在有越来越多的智慧家庭的产品出现。那像 iPhone 它里面有一个 Home Key，那这个部分也是结合智慧型家电的东西，那也会让我们的生活带来越来越方便的一些更快速、更方便、更安全、更便捷。那第一个我们来看一下，通常钥匙是我们常常会有时候忘记，或是说不小心把自己锁在家门外。那现在有出现这样一个产品，那耶鲁这个牌子呢，是他们已经做了这个门锁已经100年的品牌了。那它这个电子锁很方便，它可以用密码，那也可以用所谓的指纹。这边有一个指纹的方式，它可以用指纹来辨识，就像你的 iPhone 有 Touch ID 一样，只有你的指纹才可以进来。那应该是蛮安全的。对，那你也可以设定多几组的指纹，让你的家人可以顺利的进来家门里面。那让没有指纹的人也可以被锁在外面。那它是靠电池的方式去操作的。那今天如果它没电了，一样它不用担心说如果它没电它进不来，然后也忘了带钥匙。那这个它也是有一个安全机制，像是刚刚给你们看一下，这边会有2个接头，那这2个接头就是你可以去 Seven 或是全家，你可以买一些电池。那个电池你只要插上去之后，它就可以有及时的电力让你开启动作。对，所以这个是一个很方便的东西，而且不只是有这样子一个近端的操作，甚至说你今天可以在远端用你的手机的方式去操控这个门锁。对，假如说今天是有访客或是佣人要去你家打扫什么之类的，那你可以设定一个时间让它开起来，让它可以进去，那之后就可以取消掉。所以它是一个蛮方便的产品。对，在大门的部分它有这样子一个东西。那再来呢，我们会看到第二个东西是像这样子一个安全的一个设备。那这个紧急按钮，你在按了之后呢，它就会发一个讯息到你的通讯设备上，让你可以接收到邮件或是讯息，通知你说你们家里面可能是谁按这几个装置，那你可以立即的知道，甚至说它也会通知你的中心保全，他们也可以协助你做处理。如果说你不方便回家或者做什么样状况的话，那还有东西像这样子的一个摄影机，它可以搭配这个一些紧急设备，像是刚刚的紧急按钮，还有这个挂的，可以挂在一些他们可能行动不方便的人身上，让他们可以立即的做一些救援的处理。那可以搭配摄影机，摄影机好处就是说它可以用远端去观看你现在家里面的状况。对，所以它是一个蛮方便的，也不会说如果说我今天不小心按错了，那你也可以及时的知道说当下的状况是怎么样。那如果是误触，那你可以就是先不用理它，暂时不用理它这样子。对。那再来，我们看到这边下面有一个像这样子一个 IR 的红外线的一个装置，它很方便，它一次可以配对5组的设备。那只要是有红外线配对的东西，它都可以使用，像是冷气啊、电视机这些东西。那你只要一样透过手机，你可以，假如夏天的时候，如果天气很炎热，你可能回到家想要赶快舒服的躺在沙发上看电视，那你就可以在快到家前，你先用手机开启你家冷气、空调，让你的家的温度下降一些，可以回到家就很舒服，然后就可以立即把电视开起来，然后到你所喜欢的电视台或是哪一个台哪个节目，这样开启之后，它可以让你快速的去做观看的动作。对，所以这是一个很棒的连接，你可以更舒服的享受你的生活。对，那甚至像下面有个东西叫做它是一个温湿度的调节器，那这个也可以跟它做搭配。搭配之后，它就是控制你们家的空调设备。假如它今天你的温度太高或太低，它可以有一个恒温的设定，它可以自动去连接你的冷气装置、空调装置，那它可以去立即的调整你们的温度，所以它是一个很舒适的东西。那再来还有一些像是这些所谓的这种的控制器，这些控制器呢很方便，它不需要再透过任何的东西，它只要插电之后，它就可以跟你的网络做连接。那网络连接之后，好处就是像这样子电风扇或是一些电子设备，只要是电子设备的东西，它有需要让你去做开关的动作。那像是一些像电风扇啊，如果它功率太高，如果突然它消太多的
电量的话，它可以立即做遮断的动作。那甚至说你一样可以在远端操控它，把它打开来，甚至像灯光什么之类的。对，像可能开车到家门口的时候，在之前你就可以用手机先把你家的车库门，对，先把车库门的灯打开来，你就可以很明确的知道你开车到哪里去，对，也会变得比较方便。那甚至像你们车库，你甚至可以安装像这样的东西，这是一个水位的一个感测器。像有一些像之前的戏子啊那种地方，可能比较容易淹水，或是你们家地区可能比较低洼，那你都可以安装这样的设备。当你如果像台风啊或什么这样状况的时候，你只要有淹水的事情发生了，那只要水位到达这样子的高度之后，它就会立刻去做通知的动作。对，通知你的水位太高了，那你可以赶快叫你的爱车或是东西赶快搬离开这边，这样对你的财务也有很大的保障。对，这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设备。再来的话，就像是这个东西其实还蛮多人开始在做使用的，只是普及还不够高。但是它是一个很安全的东西，它是一个瓦斯的遮断器，瓦斯的一个开关遮断器，那一样是可以用远端去做操控的。然后你只要手机上的 app 按一按，它就可以立刻做关闭的动作。对，但它只能关不能开。对，因为这是一个安全的顾虑，你必须用手动去把它再开启。只能这样做使用。那这边大概是我在这边帮大家介绍这些智慧型家禽的东西。那希望帮到大家，谢谢。